Seventeen 近日作为嘉宾出演了 IU 的网络节目 IU 的 Palette。当天开场 ，IU 便透露，在近期的金唱片颁奖典礼上，我的休息室正好在 Seventeen 的旁边。当时还不知道是谁的时候，就一直想着，到底是哪个团体在旁边，怎么可以这么吵？还以为旁边有市场呢。对此，成员盛宽表示，因为我们除了成员多，就连工作人员也很多，所以受到旁边歌手们的抗议，也已经不是第一次了。接着 ，IU 也表示，因为我只有一个人，平常在待机室也不怎么说话，但那次因为听着你们的谈话，所以我在化妆的期间笑了很久。而粉丝们在看到影片后，也纷纷笑说，我们 Seventeen 被大前辈投诉了呢。真的好想亲耳听听看他们的吵闹声啊！Thank you.